有什么值得恭喜的？师叔手刃妖人吴星云，替天山派清理了门户，光复灵鹫宫，当然是大喜了。这么快就收到消息了？你到灵鹫宫来，是不是想看我伤得重不重，会不会死啊？师叔一向把春秋当侄子看待，我今天特意带了一只大人参送给您补身的。阿紫，你可真有幸啊，怕我年纪大了，动动就身子虚是吧？师叔，你别拿我开玩笑了。师叔祖，这份贺礼是老仙千挑万选送给您的，除了人参之外，还有12颗南海珍珠胆，内服外用，可以驻颜添寿呢。啊，师叔祖，您当然用不着了，你明艳动人，过个180年的再用啊，都嫌早呢。小鬼，你真会讲话。您不记得我了？我叫阿紫，那天晚上在乱石坡您见过我的。自从见过您之后，我不晓得多崇拜你，你的英姿能让我学到1/1的话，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好了好了，等我不做童老那天让你做吧。弟子不敢。收下吧。是。师叔祖，你人真好。这里高高在上，空气新鲜，师叔你一定住得很舒服。在这儿住一天比过3年还惨。怎么会呢？有那么多人陪着你呢。你说这些奴才全都是些废物，一点情趣都没有。哎，灵鹫宫怎么说也是我们天山派的总坛，当然不能跟下三流的地方比了。再说这里山明水秀，才配得上师叔你这人间神仙吧。再住下去神仙也要变神经了。哎，我李秋水风华正茂，才没吴行云那么笨。哎，丁春秋，我决定把灵鹫宫搬回天涯海阁。好主意，好主意。嗯，既然灵鹫宫和天涯海阁合而为一，你星宿派也算是我们的分支，就重归我旗下吧。星宿派成长的日子虽然不短，可惜我管理无方，还没有好好的整顿门下弟子。依我看，等过一阵子整顿好了之后再跟师叔。我已经决定了，过几天你到天涯海阁来见我。哦，我累了，你们在这儿吃顿饭吧，不过没菜啊。